在台湾民间信仰的阴影角落，流传了一些令人脊背发凉的恐怖民俗。它们并非凭空产生，而是深植于历史悲剧。每当夜幕降临，这些沉睡的传说便会开始苏醒。1995年2月15日，台中威尔康西餐厅发生火灾，64条生命在火海中死去。这场台湾史上最惨重的公共安全事件，催生出了一个毛骨悚然的传说。据说曾有人在火灾现场看到上空盘旋的一艘古代帆船，民间传言这艘幽灵船专为收集火灾罹难者而现，必须载满100个灵魂才会起航，驶向阴间彼岸，而只有拥有阴阳眼的人才能看清它的全貌，普通人只能看见一团不祥的黑气笼罩天际。更令人不安的是，这艘幽灵船并未随威尔康惨剧的平息而消失。台中的金沙百货、新北市三重重新桥、台南中国城等地的火灾现场都曾传出它的踪迹。民俗专家解释，幽灵船是灵界与现实重叠的产物，其形象可能融合了闽南王传信仰与西方飞翔和蓝人传说，但真正让它扎根台湾社会的是1990年代灵异节目风潮与校园安全教育的交互作用。当老师在课堂上讲述威尔康惨案时，恐惧在学生间发酵成传说。红衣小女孩，这个1998年出现在台中大坑风景区的诡异影像，让全台湾第一次集体目睹了魔神仔的真容。录像中，一个身穿红衣、表情阴沉的女孩，以一种古怪的姿势尾随在游客队伍后边。当这段影片公开后，全台湾掀起了对山林精怪的恐慌浪潮。在台湾原住民与汉人融合的信仰中，魔神仔被视作荒野的守护精怪，或是儿童、妇女、登山者的枉死鬼魂。他们化身多样，有时是动作敏捷的矮小儿童，有时却是高大惨白、腮红刺眼的女子。而最令人毛骨悚然的是他们的习性，专门迷惑老人与儿童，引诱他们迷失在深山里。当搜救人员找到失踪者时，发现每个人都是精神恍惚，嘴里全是昆虫、牛粪或树枝，但他们却坚称自己刚享用过魔神仔款待的鸡腿饭食。因此，为了对抗这种无形威胁，台湾民间发展出独特的搜救仪式，乡民会请出地方神祇，敲锣打鼓，燃放鞭炮，穿行山林。这种看似喧闹的行为，实则构成一套对抗超自然的声音结界。后来，红衣小女孩的传说被搬上大荧幕，电影中的红衣小女孩穿梭林间，诡异的笑声回荡山谷。她既是魔神仔的化身，也成了都市人心中的恐惧象征。在台南孔庙的结孝祠内，供奉着一位特殊人物——清代烈妇陈守娘。她的牌位背后隐藏着台湾民间最强女鬼的惊人传说。道光年间，陈守娘在丈夫林寿早逝后坚守贞洁，但后来却遭婆婆与小姑逼迫改嫁。当反抗无效后，她竟被两人活活虐杀。官府因为受贿试图掩盖死因，后来在民愤下才不得不承办真凶。含冤而死的陈守娘化作厉鬼，掀起一场震惊阴阳两界的风暴。她先帮助赌徒赢钱换取深渊承诺，又杀死包庇凶手的官员，每夜化作青光在府城飞窜。后来为了平息骚乱，士绅请出永华宫的广泽尊王降服厉鬼，一场神鬼大战在台南夜空上演。当广泽尊王即将使陈守娘魂飞魄散之际，德化堂观音菩萨现身调停。他同情陈守娘的遭遇，于是便发善心跟他达成了一个协议，陈守娘停止作乱，而府城则将他奉入结孝祠永享祭拜。至今，他的牌位仍在孔庙内，见证着这场人鬼神之间的震撼博弈。时至今日，台湾乡间仍能看到树上悬挂的猫尸，这是延续数百年的死猫吊树头习俗。民间相信，若将猫尸埋入土中，吸收雨露精华后就会化作邪灵。这种妖猫体型巨大，有着60比90公分的发光金毛，白天藏身树冠，夜间循着麻油鸡的香气潜入产妇家中，专门挑选婴儿出生的关键时间下手。3朝、7朝、13朝与满月。后来为了对抗这种无形威胁，民间发展出残酷的防御机制，有人故意以麻油鸡为诱饵，诱捕猫鬼取其鸡毛制作成护身符。更极端的做法是将新生儿送出远避，直至满月才接回，或直接取消传统庆贺仪式。嘉义兰潭水库的平静水面下，隐藏着一个残酷的死亡契约。
当地流传钓起大鱼必有溺亡，若有人钓起20-30斤以上的大鱼，当年就必定有人溺水而亡。据说这是因为被钓走的大鱼是鱼精的部属，精怪必须抓人替补，形成独特的抓交替模式。后来蓝潭又成了台湾自杀率最高的水库，3名国中女生牵手投潭，母亲携子女焚身殉情，恋人绑红神供父皇权。更令人不安的是，获救的自杀者常会再度回到蓝潭完成未完成之事。于是为了镇压这股邪气，居民在潭边修建将军祠，试图以正神之力平衡幽冥。当你在深夜偶见诡异场景，鞭炮震天却街道空无一人，家家门窗紧闭，唯见道士引队伍疾行，别害怕，而是在举行送肉粽仪式。作为台湾最神秘的除煞仪式，肉粽指的是上吊者，而送肉粽就是将一死者的煞气引送出海。在这个过程中，有几条必须遵守的规矩，参与者绝对禁止脱队、互换姓名或回头张望，以防被煞气附身。队伍以神明压阵，沿途撒盐米破煞，到海边焚化象征死者的草人及凶绳，以牙压煞，扫帚扫尽归途。参与者必须先到庙宇净化才能回家。2018年电影《粽邪》里就详细拍摄了这个过程，感兴趣的朋友可以去搜索观看一下。可以说这些恐怖民俗就如同台湾社会的集体噩梦结晶，从陈守娘的反抗可以看到传统女性对压迫的控诉。蓝潭鱼精传说是对高自杀率的水库建立心理防御机制，而送肉粽的严苛仪轨则暴露人类面对无常死亡的终极焦虑。这些曾令人站立的故事，正以新的姿态继续述说着岛屿最隐秘的心灵史。